注意看这辆电动车，放着自己的路不走，非往机动车道上挤。哎呦，这一下有点疼啊。姑娘，你还别喊冤，你今天这毛病可不少。骑车带人不戴安全帽，走机动车道骑车还溜号，只是追个尾已经算捡着。以后骑车出门前仔细想想应该注意点啥。